世上最凶残的大妖叫做命运无常。那日天火骤至，清秋十方成会，我告别族亲与故乡，目送他们在漫长的岁月里零落尘埃。人间是温暖的，而别离满是泪水。我们坐在花瓣纷飞的清秋，夕阳真的好美好美。终有一天，我们会在春天的清秋相会，去做那个永不消逝的梦。